4月17日是德云社大管家郭德纲爱妻王慧45岁生日，零点刚过，郭德纲徒子徒孙们便纷纷送上祝福。德云社副总爱徒栾云平更是晒出和岳云鹏等弟子与郭德纲全家合影，祝董事长王慧生日快乐。照片中，郭德纲和太太王慧以及小儿子郭汾阳坐在前排，长子郭麒麟则和岳云鹏、栾云平、烧饼、孔云阳、陶阳、李鹤彪、赵云霞站在后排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出，郭德纲家中装修的是欧式风格，豪华贵气，餐桌看起来价格不菲。与豪华装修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郭德纲一家四口穿着极为朴素，王慧的生日家宴更是接地气。三层蛋糕、迎宾老火腿、玫瑰肠、酱大骨、生菜蘸酱、圣女果草莓拼盘，还有一盘下酒的花生米，可见当晚没有外人。